锵锵三人行，哎，你看今天这个局面啊，该相会的都相会了。等待好久，端午节快到了，小君君是吗？对啊，你见到这个小君君什么心情啊？见到他，想到他的小孩啊，想到他的第几个？这端午节不是屈原吗？哎，人家今天不是还有人说嘛，说是这个屈原比这个别的诗人强。别的诗人留下一大堆让我们需要背的这个诗词，人家屈原一词就留下那个好吃的粽子，还有一个端午节假期。他的诗也很难背，好吧？那个九问吧，对对对，多难背啊！听问那个很多很多九歌都很难。可是除了粽子啊，还有什么？屈原每一年这个时候，通常台湾的电视台很懒惰，就把新闻重新再做，总会打电话给我问一个问题。就好多年前我写过小文章嘛，他们读了之后每一年都来炒作，因为曾经民国年代曾经有人写文章说屈原是同性恋嘛，就说他对于楚王啊，那个感觉啊，就像一个女人啊，一个同志的爱情。哎呦，真是！那我这是多年之后跟他英雄所见略同的，全同全的。对，好，有人以前有个学者哈、啊，很正经的来分析每一句。你看，这就是从女人的角度，总是求那个楚王不要抛弃我，还要跟我上床什么什么哈、啊。有吗？有啊，有有。那个时候的诗人写诗，不是表达对君王的感情，都是以男女之情相称的。用的文学的象征、对，还有那个两个人的关系。对对对。还有呢，我们通常是说，当你要一个爱不到的时候，会怎么样的反应哈、啊？那因为假如女人和同志之间的反应，跟男人之间的。翻脸的反应是不太一样的。反正有人想写这样的文章，那我以前呢就借题发挥嘛。我说香港很多同性恋的同志的酒吧嘛，我说同志酒吧不应该放关公啊，因为关公不喜欢男人，应该放屈原，他们那个像应该是屈原啊。就是办公室应该放屈原。我那天看见一个，他们调侃就说中国的这个历史电视剧啊，你说能够搞到什么程度啊？就是说这个道具啊。就拍三国呢嘛，刘关张桃园三结义嘛、他们拜的是关公。没有，我说办公室应该放屈原，因为屈原就是我不喜欢我老板，但是呢他要不喜欢我就特别紧张。是吗？就这样典型的不行了，太奴才了，我们今天眼光看屈原太奴才了。对，你不要我就跑嘛，所以还是春秋战国比较过瘾。你不要我是吧，老子也不在这里干。就去其他地方，接你不留我，我去其他地方。那所以呢，我写完那个文章呢，以后台湾的电视台啊，有个新闻台，中天呢是每一年一定准时打来，又要我再讲一遍，好像什么发现了大的新闻啊，屈原原来是同志哈、啊。那，所以我今年就在等待电话。屈原啊，根据这个我的老师阿成先生啊，他不是出了本书嘛、我觉得他这个里边讲到，屈原很有可能是个巫。就是他这可能是那个时候这个祭祀啊，这个管祭祀啊具有很高的地位，比如说祭司地位就非常高。而且呢他就觉得其中楚辞里边有这么一章啊，咱们看不懂了，就翻译过来看呢、简直就是一个当时啊祭天呐、祭祖啊行巫的这么一个仪式。他里边写的，你比如说这个祭司啊，还把一些香草啊、植物啊。砰砰切碎了蒸啊，没准有点什么迷幻作用啊，因为就像萨满教的那种啊，他你看非洲有些部落他服用某些个植物啊、使他产生一种迷幻的感觉，他以为那是跟他的祖灵沟通。你再看屈原写的那个词，那简直就是啊，什么什么东君呐、什么山鬼啊，什么这个君呐、就是多神的这种你感觉到这个痕迹。我总是觉得阿成写文章的时候也一定嗑了药，因为他总是说人家，你看这个图案就是吃了草药迷幻的时候画出来的，这文章是迷幻的时候写出来。我总是觉得阿成自己嗑了药，自己抽了不该抽的东西。写文章，哎，你这下把朝阳群众，你一个人把朝阳群众给激动了。幸好我知道人阿老还不沾这些，他这个，我跟你说有一个就是说，怎么说呢？我看过一个纪录片，我觉得真有意思，就说这个部落里的这个人呐、非洲的，
你就看他们在进行这个祭祀仪式的时候哈，的确他们切一种这个植物啊，哒哒哒哒，一边唱歌一边切，切的那个碎碎的，你知道吗？到这我就看傻了，因为他们呢吃了这种植物之后啊，他们晚上围着篝火呀，他们做的姿势跟现在 disco 舞厅里边人们的姿势一模一样，甚至是玩那个，就是前头是个祭司啊，后头一串人就是抱着他的腰，他就一起在这儿噔噔噔，就像吃摇头丸一样，噔噔噔噔噔，就是正一晚上。你说宗教和这个迷药常常是有关系的，或者是说别的方式让你进入一种沉迷状态。你像那个伊斯兰教里面还有一个比较少提的叫那个苏菲派嘛，他们不是跳那种转圆圈的舞，就土耳其那个跳啊转转转。我自己想啊，他也是转晕了，转晕了以后有一种这个感觉是非常神奇。它里面有一个是创始人还是最有名的，就是有个诗人叫那个鲁米嘛，他有记录，就是旋转连续转了36个小时，就达到和这个真主交流，然后对这个真主产生爱意啊什么什么。他们也是这种把人精神给弄到了一个很奇怪的非你自己的一个状态。最后转完真的归了主，一定是。我告诉你，我有经验，以前在美国读书哈。曾经从我在美国的中西部啊，有个所谓的大师从东部那边过来，开了500人的什么气功有远发功大会，然后说你站在那边会感受到他的气，然后会摇，那我就去了，那我结果我真的摇，我不能像文涛这样，那学的那么像，反正整个人摇来摇去，我站在那边20分钟而已啊。就开始摇，就跟全场的人摇了10来分钟吧，然后朋友说哇厉害，我说我装的，那当然是装，因为为什么感受到那种压力啊？群体压力，因为我觉得不好意思吧，我这看左右瞄一下，左右旁边都在摇，我要不好意思不摇，我事后觉得很惭愧，很羞愧。你就压力，我就讲到就是说，中国人的灵魂里有些什么东西啊，就是。比如说这个最近那个芷安也上过我们节目的，他写了一本研究义和拳，当年义和团啊的这个书，他里边摘录了很多东西，你就可以看到啊，当年的人呢、啊、就说这个义和团呢、啊、这个义和团他这个五迷三道啊，他完全就是神是吧，他就是说就而且这个神能够到一种什么样的群体，就你说这个群体，因为女的叫红灯照，女的叫红灯照，然后有一个书生，人家住在一个村里，他说晚上所有的人都出来说看天上有红灯照，就那个每一个灯笼后边都是一个仙女儿，那都是红灯照，全村人都看见，就像看见 UFO 一样。然后这个书生出来看什么也没有啊，就那哪有，但身边的村民全村的人都跟他说，这不就在那儿吗？不就在那儿吗？你怎么会看不到啊？你怎么看不到？就是红灯照来了呀！你看，这就说明人有的时候啊，在一个群众的时候啊，你会从了众，就你会不相信你自己的眼睛。对，因为所有人都说看见了，所以就是有那一趟的经验。我觉得跟我后来啊，回香港10多20年，很怕去集体的地方，因为那一次让我非常惭愧的，觉得很丢脸了、啊。怎么会自己读那么多书，真的跟着人家一起摇来摇去，还要装给人家看。所以以后我只要有超过5个人场合，基本上我都不喜欢去。哎，行了，咱们也该说说正题了啊。刚才我们说了这个无数关联到的，对吧？你看又说到非洲来人了，又说到美国了，又说到拳了，是吧？又说到种种啊，这个。我想说说啊，这么一个这个还说到真主啊，我说的这个人跟他有关呢、啊、就我说的这个宗教跟他是有关的。对，阿里，这个拳王阿里过世了。你知道，就是说他这个消息传来那天呢，我虽然没有像邹市明那么大深的感情，你看那个中国这个拳王邹市明在对着那个哭了半天，这就说明啊，你一个人感动啊，别人如果没有同感的话，别人就会觉得你有点滑稽，但实际据说人邹市明对于这个阿里啊，就是他对中国拳击都是很有恩德的。对，就是我知道他过世了之后，我就把他这个精彩瞬间拳台上的这个，
我一下午我完整的我可连续看了三遍，连续看了三遍，然后最后哎，我就跟我们这个节目的那个武打指导徐厚峰老师，北京功夫徐厚峰老师，我发了个微信，我说阿里啊，因为我是外行，但是我能看，我说阿里啊，打的全是节奏。哦，你说就说看，你看一个人，哎，你能不能在一个东西当中啊，看到一种节奏感？就是你到后，因为我看多了他这个瞬间呢，我就发现他跟泰森不一样，虽然都是重量级哈。你看阿里那种打的呀，就是反正我就是打的全是节奏，就是比如说他步伐，哎，他打倒你还是干什么？就是说就像一个人呢，就踩在这个点儿上，对对，你都能感觉得到，他就踩在这个点儿上。噼里啪啦劈炕倒虚的，就是所以这个，因为徐老师跟我回一个说真乃一代豪杰，那等于没讲话，一代豪杰。没有，你说跟泰神也还有一点，泰神泰森啊，香港翻译叫泰神有一点，还有一点不一样。你看阿里啊，坚强，他除了能打，他能够挨打被打。那个 Rocky 那个拍电影那个 Rocky 那个叫洛基啊，其中很多片段就学他，就挨打嘛，看你能把我打到多少，我就没有被打下来。你看很多片段，阿里啊，双手垂下来的，但是打拳的最啊，对，最不能的，他就是这样，然后垂下来就打，然后他能够挨打。你打了几下之后，他突然就来了，就是砰砰砰，然后他拳头很重嘛。所以你跟文涛说那个先生哭啊，我就也看到他喜讯的时候，我就想到台湾什么喜讯死讯死，你现在听不行，人家我说你这什么家辉现在成了我们这儿一梗了是吧，这个语讯死讯听成喜讯死讯的时候呢，我就想到一位先生也可能会哭，你的好朋友台湾的李敖大师。为什么大师？哎，大师经常这样，你碰到他，他一定打这个比喻嘛。他说：“我老了啊，不太行了，很多方面都不太行。可是你别嚣张，我好像那个拳王阿里啊，拳王阿里高峰的时候打一拳300磅，他老了打一拳还是有120磅，还是比你厉害。所以你们小伙子不要嚣张。”我理由还是老了，还是把你打赢这样子。我觉得那个现在阿里这样死掉死讯哈，那个理由大师一定非常难过。哎，那我也可以提到他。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咱们看看他一些图片啊，这个阿里，这就是他著名的啊不服兵役，哎，然后你再看拳坛上啊，还有把这脸都打变形了，你看了吗？来看看，哎，这是经典难忘一幕啊，这个被认为是最动人的奥运点火啊，这个阿里，这个是老了。你看，听是现在也有八卦传出来说这一死啊，四个老婆多少个子女啊，还有弟弟啊，在争遗产啊什么的。他遗产好像有3亿多人民币，差不多啊。那你再看，哎，这当年见过太小了吧？3亿多，5000万、美金吧？是吧，美金，对，见过邓小平，哎，推动这个拳击啊，中国的拳击就在中国解禁了，对，开禁，对，有贡献哈、啊。他儿子还在领着福利金呢、啊，在美国。他大儿子嘛，他离婚后，然后反正他就没有照顾，或者说他被人家阻拦，反正他大儿子非常恼恼。我可能就是没有看过他最巅峰时刻哈，所以我对他这个去世，我倒没有一直，我从来没有好像特别崇拜他怎么样，我就觉得很唏嘘。就他这个人啊，真的是一定是个天才嘛，他这种打拳击等等，这一定是个
特别有天赋的人。然后你看他在他鼎盛时期多么的这个，就是多么之嚣张，他一边打拳的时候，一边他那个嘴里叨叨就说人家什么什么我最帅，什么那个我最快，呱呱呱，还要去骂人等等，还包括他各种各样，他又那个拒服兵役，然后他还加入了，他不是改信了那个伊斯兰教，而且他加入的那个团体呢，是跟当时就是马丁路德金是不一样的，一样是黑人这个平权运动，这个马丁路德金是主张黑人跟白人应该大家是在一起。是这个就这个是平等的，而他呢，这个阿里斯认为白人是魔鬼，他主张是跟他们要隔离开来的，所以呢，跟他们就是跟马丁路德金又是道不同的那种人，所以他就特别有争议。但是你不管看他怎么样哈，他打拳，他一共是74岁，到了30多岁的时候吧，是吧？开始有帕金森，是40多还是30多？对，等于说他这人生。一半的时间差不多是在30多年，32年跟帕金森症对做斗争。就说辉煌的时候是这个如有神助，你觉得这人的命运啊这么灿烂辉煌，哎，然后呢有一样东西也是命也是病的这个东西，他无法去战胜，后头那么漫长的，其实对他来说，我不知道他心里是不是还有一种挺受屈辱的感觉。我觉得就说这样的人呢、啊，他就是咱们说这个识人论事，对吧？刚才你讲到李敖。我在大多数情况下呀，就是这个根据一个什么路数来判断呢？就像李敖也曾经引用过一句话，就说所有的英雄最后都令人厌倦，就那意思就是你比如说就是哎，你这儿有个歌叫老中医吗？那不是，姐是老中医，哦，听我，就是说吹牛的那些人都没有实力，就是哎，我大部分时候就觉得。没有什么跟我们不同的人，人都一样。你觉得一个人多伟大，只是因为你不够了解他，这是我大部分情况。但是也有少数情况，我有另一个标准，就类似于像有人说甘地是吧、说怎能想到一具血肉之躯曾经走过这片大地、还有一个就是这个阿里，因为啊，你必须同情之了解，你设身处地的想，我觉得不可思议、你就说今天中国所有的这个运动员、名人、冠军、明星，你就加起来，这个人重要的地方啊，他不是说拳击，你说对了，他可惜有可能我们永远也没有见到过他最巅峰的时期，因为他付出了代价，他在最巅峰的这个时期，他反对打越战，你说这么一个人，哎，我有时候假想就是说今天一明星，他是跟一国家作战呢、他而且在这跟一国家作战，而且在多年之后最后证明他对了。哎，可是我倒不觉得他当时是反越战的，我觉得他当时是反对为美国去卖命，还不是说打越战，我觉得只是他认为说我在这个国家我作为一个黑人其实我没有得到特别公正的待遇，然后你要我去卖命，这个我不干，而未必是他对越南人有多么这个伟大的情谊，我还真不这么觉得。你看看有这个字幕，他当年他的名言阿里，实际有人把阿里说成是个语言学家，他说我跟越共没什么过不去的啊，我绝不会跑到万里之外去谋杀那里的穷人，如果我要死我就死在这里，咱们来拼个你死我活，我想要自由你们不给，我想要公正你们不给，我想要平等你们也不给，你们却让我到别处替你们作战。你再看下边，当你可以随意鞭打世界上任何一个人的时候，你永远不会懂什么是天下太平。没有他因为当时拒绝参战哈、不仅是他嘛，好多不管是律师啊、医生啊，甚至普通百姓都拒绝了哈、很多拒绝。那阿里还是比较难得，因为他要付出代价啊。第一个他名人，第二个他要就。被禁止打拳，吊销执照啊，甚至被判刑5年呢、对，就等于一个运动员呢、他最巅峰你没看到他打的最好的拳，那几年他要打的话，那真是全史上最辉煌。他去国外打了，他在国外是可以打的呀。啊，差太远了，差太远了。我不是怀疑他的这个动机啊，我只是说他的这个性格，他真正的敌人，他还觉得是白人，是美国政府，就是当时的美国政府的这种这个压迫。后来的人给他贴了很多的标签，包括他来这个中国，大家就当时说他是先去了广州还是哪里，然后呢碰到有暴风雨，他都不想去北京了。后来
那个邓小平就打电话亲自就叫他过来，他给贴了很多标签，因为他是美国，就是当时中美关系刚刚去解冻嘛，一个黑人热爱这个第三世界的人民，然后他带来和平怎么怎么样，就是其实我觉得他是一个特别有个性的人，特别辉煌，特别天赋都没问题，但是给他贴的标签也太多了。你讲的这个非常有意思，因为你看我没有读到过就你说的这些个信息啊。你接着说。那我刚听觉得突然才知道邓小平英文蛮好的哈。邓小平英文蛮好的，有翻译吗？他 Hey man， 有翻译给他。Hey bro， come here。就是我还没反应啊，赶快说，赶快说啊！不说，你来说吧。没有，我意思是说，对，因为我们当时啊，非常别忘记那个年代黑人还是被压迫的。所以他反白人是对的，因为动机嘛，每个人可以有不止一个动机哈，有些是事后也不承认了啊，而他当时的确是选择跟马丁路德金不一样的路线 ，Malcolm X， 他那个叫激进团体，甚至要求美国南方的，跟美国南方黑人独立的，他要求黑人成为一个国家啊，自己哈，后来。他也后悔了。不是，我的意思是说呀，说我为什么觉得他跟我不一样，就说我不用大多数人的标准去看，我认为他不可思议的地方，就是说他本人混得不错呀。这就是说啊，他就是一个，咱们就说啊，真是把自己的价值观，把自己的信念使出来的人，这一点让我觉得很不可思议。就是你知道，就是说他让我想到一个什么人呢？你应该说他不算公共知识分子，对吧？他也没什么文化。但是我倒想起另一个中国的被称为圣人的人。我今年读这个王阳明的东西读了一些，我就对他有点兴趣。因为王阳明啊，你看中国历史上被称为圣人的人不多，要孔子，王阳明就被人称为圣人，而且这王阳明还是打仗大军事家，对吧？王阳明就提出一个良知良能。良能就是不学而能，比如说繁殖这事儿不用教都会。他良知就说一个人呢、啊、认为什么是对的，然后他认为啊不需要读书，比如说同情和怜悯，他认为是良知。所以王阳明就讲人就本着一个良知去做好。比如说拳王阿里真敢，哎，你我老在想，你得设身处地的想，假如中国现在照某些愤青说的打日本去了，好，出来一明星说我不打，我跟日本没什么过不去，你知道他要承受多么大的压力，而且这个压力甚至于是国家对他的迫害和在日本这样的人就很多啊，像那个村上还有那个谁，那个得诺贝尔奖的，然后他们当时就是反对那个安倍，他不是去修宪吗？对，很多日本的作家他就是可以出来说，所以我就说这种人格啊不得了啊。咱们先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看我在他的这个故事里啊，我就觉得有意思的是，你可以看到美国这么，也不光是美国这么一种人，就是你比如说啊，到最后判他这个无罪的时候，最高法院这个八个还是九个大法官啊，好，本来是裁定他有罪，然后这大法官呢找一个身边的这个秘书吧，或者一个司法人员说，你好，你写这个判决书。结果这个司法人员呢，他写的时候啊，给他查到一个案例，一个判例，就是历史上曾经有一个白人，因为信仰，因为他参加了一个基督教的团体，因为他的信仰，他拒绝一切战争，拒绝参战，所以呢被裁定无罪。因此等于说这么一个法庭的秘书啊，就跟大法官跟老板说呀，哎，他就写了一个阿里无罪的。那大法官就很生气，说你我不说他有罪吗？那人说我查到这判例他无罪啊。你看最后导致大法官都改变了他的认知，就裁定他无罪。我的意思是说，在每个环节上有时候会有这么一些人，他本着一个是怎样就怎样，我觉得怎样是对的，就这个信仰，你知道付出多大代价？对于阿里来说，几年不打之后啊，什么蝴蝶步啊，什么蜜蜂拳呐、啊，发挥不出来了。然后到了这个就最著名的，为什么讲丛林之战呢？跟他的打法不一样了，他实际上那时候不行了，就跟这个福尔曼一直靠着绳圈啊，
一直靠着绳圈，就用这个消耗战的打法，最后把这个富尔曼给放倒。你可以看看他这个丛林之战最有名的一幕。Left hook again on the side of the gloves. Right hand by Fulton was not affected. The right uppercut did bounce the head a little bit. His punches will not hurt. Ali just takes him.Protecting his face at all times, does Ali. Foreman throwing more punches now. Maybe this could be the tactic of Ali to let the man punch himself out. 30 seconds left in round eight. Very even fight. Ali, a sneaky right hand. Another sneaky right hand. This time he works over the shoulder of Foreman.你知道，就是说他得帕金森症，什么29000次重击，对，因为打头，大多都发生在他被禁赛之后复出的。哦、他基本上5次主要的失利全是在复出之后，就等于啊，为了自己的信念呢，一个运动员搭上了自己最巅峰的状态。最精彩不是打拳嘛，是他骂人嘛，他经常骂人家，我打到你回家吃妈妈的内裤，打到你回家这替爸爸舔脚。